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， 是谁把一轮明月悬挂？穿越时光，褪去一身繁华。谁在心里，谁在梦里，把你牵挂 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， 是谁把星星都变烟花？透过窗纱，缘分正在发芽。我在心里，我在梦里，把你牵挂。在月花之下，有些爱不用惊讶，有些事不用解答，让岁月发挥它的魔法。爱就是那似曾相识，有未知今生会真的才潇洒，所以就乘着月华，把心事都放下，写成手札，守好它。谁才是你心里的牵挂，让世界来回答。别说话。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。红灯了，放手。大哥，你没事吧？叫你不要开那么快啦，你 OK 吗？ OK， 没事。真的是倒霉啊，追人追到撞车。人没事啊，已经是不幸中的大幸，也算是祖先保佑了。如果是祖先保佑，就应该让我们成功追到 AD 嘛。这是我们潮州人最有名的薯壳果，怎么样？很好吃，你可以教我怎么做吗？当然，小珍啊，帮我放进去。我突然想起来啊，苏老太太在杂志上说过，她最喜欢的潮州糕点是薯壳果，而且还说她小时候常吃，现在已经很难吃到了。既然是苏老太太的寿宴回礼，如果能够做到让她满意的话，我相信苏老板应该不会介意的。你想用薯壳果代替米润，可是现在很少人会做薯壳果了吧？这一点你不用担心，交给我就可以了。虽然我没有十足的把握，但是没有试过怎么知道呢？我亲自到泰国去和苏老板见过面了，他的意思是只要我们能够将薯壳果做成苏老太太要的味道，他就答应我们无条件的将订单里的米润换成薯壳果。那太好了，我知道市面上还有人在卖薯壳果，我们可以去找那些人。不行不行，市面上卖的薯壳果大部分都是用黑芝麻做的，口感又硬，而且根本没有薯壳草的香味。苏老太太吃一口，马上知道不一样的。大喜说的对，现在市面上很难找到薯壳草，而且做薯壳果的步骤很繁杂，想要做出苏老太太记中的味道，真的不太容易啊。就算是这个样子，还是得做的啊。难得苏老板给我们这个机会，再说这关系到喜记的信用啊，我们怎么说都要放手一搏的。大哥，你上次不是说你有认识会做薯壳果的人吗？那大哥，那个人什么时候可以过来啊？随时都可以啊，因为那个人就是我啊。啊？你什么时候学会做薯壳果？怎么我不知道了？说来话长，总之以后有机会再跟你们解释吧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找到薯壳草啊。哇，薯壳草真难找，在新加坡根本没人带你。如果这么容易找啊，薯壳果就不会那么稀有了。哇，没想到薯壳草还那么好用，它还可以止咳、祛痰、平喘、祛风湿啊！它现在对我来说呢，只有做薯壳果的作用。大哥，
既然鼠壳草有那么多的药效功用，或者我们可以到中药行去看看，搞不好可以找到鼠壳草。你跟我想法一样。哎，现在找，一起找。老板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你们有没有卖鼠壳草？我们这里没卖这种东西。谢谢。老板啊，请问这里有没有卖鼠壳草？鼠壳草，什么来的？没听说过。那没关系，谢谢你啊。怎么样？也是没有啊。问了好几间中药店了，都说没听过，要不然就是已经把它变成了药品。是啊，之前老板也是一样，他甚至连那鼠壳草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还能怎么办呢？继续找啊！鼠壳草是我们最后的希望，一定要找到的。老板，请问有没有卖鼠壳草？你们是要找有鼠壳草功效的药对吧？不是，我要的是鼠壳草，就是还没有制成药物的那种植物。你们要来做什么？我们要拿来做鼠壳果的。我们找了很多地方都找不到鼠壳草。我是有引进一些鼠壳草作为药用，不过存货不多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了。请问这鼠壳草的货源从哪来的？我都直接从中国原产地进口的。鼠壳草呢，一年只有2次的采收期，而且种植人越来越少，所以货源很有限。老板，不可以把它都卖给我？可是我的存货也不多啊。那你就先把你的存货转让给我们吧，我们真的很急用。是啊，帮忙吧。那好吧，我就把手上还有的存货先让给你们吧。谢谢你啊，你真的帮了一个大忙，谢谢。鼠壳草生长在田野，采来之后一定要先晒干，才不会很快坏掉。当我们做鼠壳果的时候，一定要用2天慢火煮，煮到鼠壳草绵绵烂烂为止，才能制成果皮。做好的果皮一定要放1个晚上，才能用来制作鼠壳果。鼠壳果的馅料是用绿豆瓣、花生碎、葱油和芝麻搅拌做成的。怎么样？味道怎么样？哇，大喜哥，没想到你做柜还真有一手。都真的很好吃哎。爸，你觉得呢？味道比我想象中的还好。大哥，没想到你还有做柜的天分啊！现在最重要啊，就是要适合苏老太太的口味。你已经尽力了，接下来就看天意啊。爸，我拿出去给他们试试看。哎，对，看他们的意见啊。哎，大师哥，这里交给我们吧。哎，这个是谁的？我的。这个从哪里来的？哦，应该是从里面掉出来的。生子秘方。我听你们阿公说，老妈结婚之后也是一直怀不上孩子，是吗？那怎么会有阿公呢？听说是你们的老公后来得到一张生子的秘方，才成功怀上你们阿公的。难道这是爸说过老公的生子秘方？竟然被我从100年前带回来，不是那么巧吧？鼠壳壳做的怎么样啦？大家都说味道不错，就不知道是不是苏老太太要的口味。既然大家都说没问题，我相信苏老太太也会满意的。真的希望啊！明天苏老板了，就要带苏老太太过来，我有点紧张。你已经尽力了，就不要想这么多。我相信连家祖先有灵，一定会保佑喜地度过难关的。老婆，我听说有一个生子秘方很有效的，要不要试一试？哪来的秘方？
都不知道有没有效，试了也等于白试。听说很有效的啊，很多试过的夫妻最后都成功受孕。那我的老妈就是用了这个秘方才有了阿公的。真的那么有效吗？是中药配方，你用这个秘方再配合 IVF， 肯定能够成功的。我只是怕希望越高，失望越大。我明白你的心情，反正我们试那么多次了，对不对？再试多一次啊，搞不好我们这次真的能够成功了，好吗？就一次。妈，吃。这个味道不错。这个薯壳果谁做的？哦，我做的。苏老太太，妈，他怎么了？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哎，怎么像是？不知道苏老太太怎么样了？希望她没事。怎么会这么巧啊？苏老太太吃完薯壳果就心脏病发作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是我们害的。这都是意外，跟薯壳果没有关系。我知道，可是真的太巧了吧？哎呀，现在讲这些都不重要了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苏老太太平安没事。哎，一定是我的错，没有把薯壳果做好，弄到他情绪激动才会心脏病爆发的。这怎么能怪你啊？我们也不希望这样的。这不关你的事，你不要胡思乱想了。爸，大哥，情况怎么样？苏老太太过世了。苏老板，请等一下。苏老太太的事，我们很遗憾，我们是来向你致哀的。真的很不好意思啊，我没有想到苏老太太吃了我的薯壳果会心脏病爆发，真的对不起。真的对不起，如果你想追究我们的话，我们也无话可说。不过希望你大人有大量，给我们喜记一个机会。先把行李拿上车。我妈的事不关你们的事。谢谢你做的薯壳果。我妈能够在临死之前吃到她心里念念不忘的味道，心里很感激。我母亲很小的时候，家里很穷，经常饿肚子。有一次，她饿得快要晕过去时，遇到一个好心的妇女，妇女拿了自己做的薯壳果请她吃，我母亲才填饱了肚子。从那天起，那位好心的妇女就经常请我母亲吃薯壳果。我母亲一辈子都忘不了那薯壳果的味道。如果不是那个妇女，她可能早就饿死了。苏老板说他没有想到他妈妈在有生之年能够吃到薯壳果，而且我做的味道跟他妈妈小时候吃的味道是一模一样的。就因为这样，所以苏老板呢不止没有责怪我们，还很感激大哥呢。你圆了一个老人家的心愿，也算是做了一件好事。我也是误打误撞的，
不过我心里真的很开心。真可惜，苏老太太等不到80大寿就过世了。哎呀，生死由命，有什么办法？那苏老板有没有提到那份订单要怎么处理啊？哦，苏老板说订单作废，而且定金也不需要还了。太好了，总算不用赔钱。不止这样啊，苏老板还说呢，他要订1000份的薯壳果，拿来拜祭苏老太太的。哇，苏老板真是个孝子。我们这次算是因祸得福啊，不但不用赔钱，还接到新的生意。我们真的要感谢祖先保佑。可是我觉得时间会太赶，1000份薯壳果你做得来吗？这是用来纪念苏老太太的，我一定要想办法做到。大哥，要是忙不过来的话，你别忘了，还有我们。我也可以帮忙。那你看，大家出来帮忙了，一定做得到的。好，那就辛苦你们了啊！大哥，你是什么时候学会做薯壳果的？怎么我都不知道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掉进泳池之后，就穿越到1918年，我在那里认识老公的好兄弟的妹妹，我是跟他学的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啦，要不然我怎么会做薯壳果呢？你说故事的能力也真的越来越强了。你可以把这次的事件呢加进你的故事里面，哇，那就精彩了。我说的是真的，为什么你就是不相信我？那你要说的有逻辑，我才能够相信你吗？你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我当时记录下来的，你现在相信了吧？我真的觉得你的压力越来越大了。我看这样吧，等做完这次的订单呢，你和大嫂就去走走、散散心，不要整天活在自己的小说世界里。我说的是，我还有一个怀表的。怀表，拿来看看。我想放哪里？没有理由啊！我明明将老妈给我的怀表放在包包里面的，怎么会不见呢？唉，这可是老妈送给我最珍贵的礼物啊！这怀表从哪里来的？在你房间点到了。这是100年前的古董表啊，不可以随便拿来玩的。啊，100年前？大伯，你为什么会有100年前的表？哇，大伯，是不是掉进泳池就能回到过去？是真的。那我要回到1个月前，把考试考好一点，这样就不会被妈咪骂了。我刚才说的都是骗你的。那是我下一本书的故事内容，你给我听清楚啊！你不可以自己跳下水，懂吗？啊，是假的。当然是假的，人怎么可能回到过去呢？我的故事是不是很精彩？仁义，考试考不好，下次再把它考好一点啊！还有啊，记得我说过的啊，不可以自己跳下水，知道吗？要不然妈咪会很担心的。我知道了。去温习功课。谢谢光临啊，欢迎再来啊！哦，谢谢。小姐，你的20块钱我帮你包起来。谢谢光临啊，再来啊，拜拜。
谁在心里，谁在梦里把你牵挂。来，你看，大哥你们来了。现在我们新店的生意啊，真的是很不错的。何止不错，从开业到现在啊，人潮就一直很多，尤其是碰上周末还是公共假期啊，还需要排队啊才买得到我们的饼啊。对啊，上个月旗舰店的营业额比喜记任何一间分店的生意好很多。如果我们的营业额一直保持得那么好的话，我相信不用2年，我们就可以回本了。看来这次投资啊是正确的，还是你有做生意的头脑。我开始啊还担心回不了本。以后喜记就看你们的啦。爸，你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把这个旗舰店啊搞得有声有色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老公，你现在看到喜记有这样的成绩，而且继续发扬光大，你一定很高兴的。真的是祖先保佑，我们喜记才可以这样逢凶化吉，顺顺利利啊。所以就趁着月华，把心事都放下，写成手札，守好它，谁才是你心里的牵挂？让世界来回答，别说谎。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， 是谁的心里皎洁无恙？全数其实是另一种出发，在我心里，在我梦里，任岁月敲打，任岁月敲打。老板，又来买补药给老婆补身子啊？对啊，她最近精神不是很好，有什么药可以让她睡得好一点？怀了龙凤胎是辛苦了一点，我马上给你配吉铁安神补胎的药。你等一下啊。谢谢。老板，你来了，还是老样子？还是老样子。没问题，稍等一下，我帮这位客人配好药，马上帮你准备啊。好啊。慕璇，这么巧啊！不记得我了？你是露娜哦。对呀，人长得美果然有好处，人家特别记得你的名字。怎么那么久没来卡拉 OK 啦？哦，我很少去这些地方的，那天是约了人才会过去的。买什么？没有，就买一些东西啊，不，买补品给我老婆。好碎了，当你老婆真幸福。你呢？买一些药材和中药给我妈。很孝顺啊。还好。来，你的补药好了。多少钱啊？52。谢谢。喂，怎么说上次是我救了你，不是应该请我吃顿饭报答一下吗？好啊。我真的不是 Luna， 我叫陈春仙。一杯 Jasmine Tea。没有理由啊！他怎么可能跟老妈长得这么像？简直就是一模一样嘛！我知道我们漂亮啊，不用一直看着我嘛。没有，你长得很像我一个认识的人。谁？你的初恋情人？不是，是一位长辈。不用那么紧张啦，就算是我也不会告诉你老婆的啊。真的不是。那天在卡拉 OK， 为什么你会唱那首这么老的英文歌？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。对啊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这首歌有100年的历史了。我小时候，我妈常会唱这首歌哄我睡觉的，听久了就会唱了。
来是这样，不好听啊？好听好听。我只是好奇，像你这么年轻的女孩子，怎么可能认识那么老的一首歌？我不可以问你一个很私人的问题？谢谢。谢谢。你祖先里面有没有一个姓陈的，叫做陈春仙？陈春仙？这名字我没印象哎。基本上除了我爷爷和外公那一代，再上去的祖先我都不知道了。也难怪了，这么多年了。陈春仙，就是你说的长得跟我一样漂亮的那个长辈啊？对啊，真的长得很像。人有相似吧？也有很多人说我长得像韩国明星，叫我去拍戏呢。也对了，如果卢娜真的跟老妈有关系，那她应该也是我的亲戚。我从来没听爸跟阿公提过。哎，或许真的是人有相似吧。Hello？ 什么？我马上回来。可以帮我一个忙吗？没事吧？你怎么这么迟才来？我都快被吓死了。我一接到你的电话就赶过来了。房间，在房间呢。先进去吧。干什么？进去就知道了。还有什么东西啊？谁说的？你没看到那个可怕的家伙就在那里吗？他已经在那边待了快2个小时了，搞到我都不能睡觉，房间都不敢待啊！那你要我把他赶走，还是把他抓走啊？当然是打死他啦！抓走还是赶走？万一他回来，我怎么办啊？打死他比较好吧？喝水吧。谢谢。刚才真的谢谢你了。要是你不把那个壁虎打死啊，搞不好死的是我。举手之劳而已。我是说真的，你都不知道我被那些壁虎折磨得有多惨啊！有时候好几天都没办法睡觉，真的很烦的。哎，你不跟我介绍一下？哦，我的朋友叫我大喜就好了。大喜啊，你跟我女儿什么关系啊？我们只是朋友，不要想那么多啦。哎呀，现在年轻人谈恋爱有什么好隐瞒的？我很开明的。他是我的客人，就这么简单。客人？我们是在卡拉 OK 认识的。你还要在那种不三不四的地方工作多久啊？为了一个不爱你的男人自暴自弃、自甘堕落，不值得的。我就喜欢自甘堕落，不用你管。我是你妈，我为什么管不了？我喜欢在卡拉 OK 工作。你要是看不顺眼，就不要管那么多，免得我一见到你就讨厌了。这么讨厌我，你回来干嘛？我才懒得理你呢，是你打电话叫我来的啊！早知道让你被壁虎吓死了。你要死啊！这么跟我说话？好啊，你滚，有多远就滚多远，我不想看到你，走啊！滚就滚！
那。谢谢你啊。小事。不要太介意我妈说的话，她头脑不太清醒，越老越神经兮兮。你看到男人在我身边，就以为是我男朋友啦。只是刚才你们两个吵那么厉害，你就这样子一走了之，不太好吧？我6岁的时候，我爸就抛弃我母女俩，跟别的女人走了。所以我从小就跟我妈在一起。长大后，她希望我可以找个好归宿，但是我却步上了她的后尘，也被男人抛弃了。所以她对我很失望了。我觉得你不需要在那种地方上班的，你应该可以找到更好工作。你也觉得在卡拉 OK 工作很丢脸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没有了。我刚开始在那里工作，的确是因为被甩了，想说能不能刺激一下那个男人，让他回心转意。但是在那里工作久了，我发现其实也没有像大家说的那么糟糕，有酒喝，可以免费唱歌，薪水高，也可以认识新的朋友，多好啊！好了，我要去工作了，记得来捧场哦。不算你开酒费的，拜拜。拜拜。双喜哥，要出的货我已经点算过了，你看看吧。不用了，你在这里做了那么久，我还信不过你吗？还是检查一下比较好的。好吧，好吧。就这么多而已。我听永叔说，喜记的新分店生意很好。是啊，我也没有想到会那么好的。照这样的情况来看，是不是会多开几家？有可能。开分店是好事，可是我担心人手的问题。你也知道的，现在请人很难，尤其是会做饼的师傅。你说的很对啊，这也正是我最头痛的地方啊。没办法，谁叫你那么本事，把喜记越做越大。你别那么说，要不是大家在努力啊，喜记也不会有今天的。双喜哥，你平时那么忙，应该没什么时间休息的吧？是啊，就算是休息啊，也要回家伺候那3个小老板啊。哇，这么忙啊！不过再怎么忙，也要好好休息啊。我看你平时工作压力那么大，应该给自己一点时间，舒缓一下压力，解解压。好像我这样，每个周末呢，都会跟一般朋友去打打篮球，解解压的。哎，打篮球，我也喜欢打篮球的。啊，那这个周末我们可以一起打。刚好这个周末有空，哎，那就这样说定了。好。我们改次再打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哇，先生，你朋友的篮球打得真不错啊。你也不赖嘛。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打球啊。山冲他是越南华裔，以前是在新加坡念书的，现在帮自己的家族做生意，所以经常越南、新加坡两边跑。我们是有一次打球的时候认识的。哇，原来你是越南人，你的华语说得挺好的。还可以啊。之前整天跟中国人做生意，久而久之就说得不错了。那你做什么生意的？房地产啊。越南正在发展中，很多外来投资都到越南设厂。我的家族也算有些门路，可以帮忙在越南拿到比较合理的价钱。是啊。以前都是中国制造，现在全都是越南制造。
哎，其实很多新加坡老板都到越南投资设厂了。如果连老板和你的朋友有兴趣，欢迎随时找我。好啊，不过不要叫我连老板，叫我双喜好了。待会儿大家有没有空，一起出去喝2杯吧？哎，好，好，来，走吧，走。 By the light of the silvery moon, I want to spoon to my honey our croon love's tune. Honeymoon, keep a shining in June. Your silvery beams will bring love's dreams. We'll be cuddling soon. By the silvery moon. 刘老板，今天那么有空啊？还能为了什么啊？不就是特别想念你的歌声？是想念我的歌声，还是想要倒垃圾啊？倒垃圾？每次来都向我诉苦，不是倒垃圾是什么？你听起来好像是很不愿意啊。开玩笑的。你想听歌，我帮你唱；你想诉苦，我乖乖听你说话。我是最能保守秘密的垃圾桶。垃圾桶？可是你听起来像心理医生多一点。我有像心理医生那么厉害，可以医治你？有啊，你跟心理医生一样，按时收费。哦，既然你那么说，那就先付点看诊费，开多1瓶吧。好啊，不过你一定要陪我一起喝。一定。 Mike， 开多1瓶。老公，我们家的冷气还好好的，为什么要换呢？什么好好的，吹出来的风都不冷了。再说啊，孕妇的体温比一般人还要高，是时候换一台了。冷气都不冷那么久，你都没有换，现在为了宝宝却舍得花钱，以后宝宝出来都不知道我在你心目中还有没有地位。你不是吧？吃倒沙饼跟昂咕贵的醋啊？什么昂咕贵跟倒沙饼啊？昨天晚上我临睡之前呢，突然间有灵感，给我们的孩子取了2个乳名，男的叫倒沙饼，女的叫昂咕贵。不是吧？真的，这2个糕点是我们喜记卖的最好、最受欢迎、人见人爱的嘛。那又怎样？我希望我们的孩子也是人见人爱、大受欢迎哦。这也可以。我说可以就可以。大喜！哎，怎么那么巧？我妈家的冷气坏了，想买一架新的。啊，我老婆欧阳轩，Luna。Hello。你好。你好幸福哦，你老公又温柔又体贴，是我所有客人当中最棒的。客人？你不要误会，之前我去找艾迪的时候，在卡拉 OK 认识他的，然后后来我掉进泳池，也是他救我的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他已经请我吃饭了。那就好。男的女的？龙凤胎。真的？哇，恭喜你们哦！好厉害哦，一箭双雕。哎，对了，我读了你的新书那个《再见祖先》，蛮有趣的。但是故事好像还没有完结，还是会有事情发生吧？男主角都回到现代了，我也不知道要写什么，所以暂时不会有续集。哦，那如果有续集，一定要告诉我哦。一定会的。好吧，不打扰你们啦，拜拜。你跟他很熟哦？就见过几次面了，而且他是我书迷，所以就聊多几句啊。是哦。再说他跟老妈真的长得很像。你有见过老妈没？小时候见过照片啊。老妈年轻的时候这么漂亮啊？大喜啊，阿轩没事吧？刚才看他吃饭的时候，好像没什么胃口。没事，他只是有点疲倦，睡着了。怀孕的时候都是很容易累的，更何况大嫂怀的是龙凤胎，
肚子比较大，一定比较辛苦的。这段日子你要多关心他。知道了。爸，我最近认识了一名做房地产的越南商人，在越南挺有势力的，专门帮助外国商人在越南投资设厂。那我在想，如果我们喜记想要扩充发展的话，这也是一项不错的选择。我也是这么觉得。现在很多商家都选择去越南投资设厂。你们想想看，如果以后我们喜记的分店越来越多的话，一定出现人手短缺的问题，尤其严重缺乏做饼师傅。那如果我们在那边设厂的话，不只能够解决这个问题，还可以将喜记这个品牌呢推广到全世界。我担心机器做出来的糕饼比不上手工做出来的好吃，味道和口感可以慢慢研发，单靠人手做出来的饼很难国际化。我明白你想把喜记国际化，可是我们做生意是有一步一步来，不能操之过急的。爸说的没错，欲速则不达。我看还是研究多点例子比较保险了。明白。我来。喂？哦，好，请你等一下。爸，你的电话。喂，哪位啊？哦，我是。哎，什么时候的事啊？好，我会赶过来处理。哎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拜拜。什么事啊？谁打来的？槟城的亲戚打来的，他们说接到当地政府的通知，你们老妈的坟地有拆迁了，叫我们过去处理。哎呀，你们小时候啊，我有好几次曾经带你们来这里拜祭你们的老妈，但是后来生意忙，路途遥远，就没有再带你们来过了。我有点印象，不过记得不是很清楚。我也是好几年没有来了，没有想到这里竟然又发展了。哎，到了，就在这里，来，给我。哎，老妈，没想到再次见面，竟然会是在你的墓碑前。你在想什么？没有啊，就想这么多年了，没有来拜老妈，觉得很不孝。有心就好，有心就好啊。你好像很不希望大喜哥喜欢别人，难道你不想他得到幸福吗？我只是希望他能找到真正的幸福。陈春宪，你老实跟我说，大喜哥是不是你之前的意中人？不说话就默认喽？我就知道。那你现在对他还有没有感觉？我已经找到了我命中注定的那个人。你是说雪庚？可是我看得出来，你还是很喜欢大喜哥的，要不然你就不会那么在乎他跟美娇姐相亲的事了。那都已经是过去式了。我知道我和大喜哥是不可能的。你真的那么想？感情的事早已注定，强求不来。唉，好啦，你喜欢谁你最清楚。可是我觉得你应该对雪庚公平一点。如果你心里还是放不下大喜哥的话，就应该跟雪庚说清楚，不要伤害了他，也伤害了你自己。有回忆来温暖，哪怕泪滚。
只剩